方分别位于船头和船尾。船头探房内，考古队员突然有了发现，这是船体的部分，位置大约是船舷板，船板木料依然如新，让人倍感惊奇。附着的海洋生物仿佛还有生命，一如当年和这条船共同破了。八字解读人生，风水改变命运。大家好，居士从业风水26年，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。针对八字测算、风水布局、命理分析、事业财运、手相面相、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、情感不顺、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-8213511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266-82135。文字的出现也让遥远的历史真实而又生动起来。一件件瓷器不断出土，冲刷过后的洁白温润，仿佛流逝的时光从未起过作用。文物数量巨大，保存如新，也是这个沉船遗址的特点。